为什么说这是所有奥特曼在 TV 中最有神性的登场？孤门就这样望着伫立在前方的奈克瑟斯，仿佛看到了神明的降临，再加上极具神性的 BGM， 直接把奥特曼初登场的神性拉满了。两者四目相望，全程奈克瑟斯没有一点多余的动作。这个时候注意奈克瑟斯的退场方式是以幻影的方式消失的，相比较以往奥特曼的退场，不是飞走就是直接幻化成人类形态。奈克瑟斯的这种退场更加凸显出了他的神性，最后只留下孤门呆呆地待在原地。如果你没有看过奈克瑟斯，你会觉得眼前的这位会是贯穿全剧的主角吗？而且你也不会想到，直到最后一集他才拥有了变身的资格，并且化身成为了传说中的诺亚奥特曼。那么接下来我将带你见证这样一个平凡的普通人如何成为最终的英雄。故事发生在奈克斯特与始祖异生兽大战的5年后，但此时的民众早已没有了当时的记忆。至于为什么，这在后面会讲到。因此人们都认为是生活在一个和平的世界中，都在为了生活而努力奔波，而我们的主人公孤门一辉就是平凡普通人中的一员，除了长得帅之外没有任何过人之处。好在孤门有着一位美丽善良的女友栗子，以及一份在救援队中当营救人员的工作。就在这天，孤门像往常一样参与着救援行动，但一片伸手不见五指的迷雾却让孤门回想起了儿时的溺水经历，慌乱和恐惧打乱了救援计划。好在最终救出了被困人员。事后孤门自责不已，虽然他很喜欢这份工作，但很显然这份工作并不适合他。这时同事给孤门递来了一个信封，原以为这是解聘书，但万万没想到是一份体检通知单。殊不知正是这份体检通知单彻底改变了孤门的人生轨迹。在与女友栗子报备后，孤门按照体检通知单来到了目的地，但哪知这是一个荒无人烟的地方。可这时前方驶来了一辆黑色面包车，一位名为松永的中年人在确认孤门的身份后，几位黑衣人将孤门强行带上了车，并秘密带离了此地。当孤门醒来后，居然已经躺在了手术台上，不仅被绑带牢牢束缚住，还被电击直接击晕。不过好在这是一次正常的体检。体检结束后，孤门也被送回了原地。事后，松永递给了孤门一份调任书，他将进入一个名为 TLT 的组织。国家レベルを超え設立され、平和維持を目的とした特務です。あなたはそこの実動部隊の一員として選ばれ。虽然不知道自己为何被选中，但孤门最终还是接受了命令。不过被告知这是份极其保密的工作，所以也并未将具体内容透露给栗子。而且因为急需前去报道，孤门也错失了约会。而就在用 TLT 的多功能装备导航前往目的地时，途中遇到了一辆停在路中央的大巴。孤门上前查看时，车内却空无一人，但一个啤酒罐引起了孤门的注意。只见一根长长的触手直接捆住了孤门，在被往后拉拽之际，孤门及时抓住了路边的围栏，身后居然是一只极其恐怖的怪物。在孤门用尽全力抓住围栏之时，小时候溺水的经历再次回荡在了脑海之中。就在这个时候，一团赤红的火球突然袭来，随后便发生了视频开头的一幕。这是奈克瑟斯和孤门的第一次相遇。随着奈克瑟斯消失之后，孤门看到眼前路面的巨坑，才确认这并不是幻想。而就在此时，4个全副武装的作战人员来到了孤门的前方，其中一位名为西条子的女性作战人员询问孤门到底发生了什么事。试问谁遇到刚才的事情都会被认为不可置信，但是对方却是专门干这一行的夜袭队。他们的作战任务正是击杀此前的怪物，怪物被称为异生兽。只要异生兽一出现， TLT 的作战室中就会检测到异生兽的震动波，并派出夜袭队前往消灭。而且夜袭队拥有着极其强大的武器装备，不仅有专门对付异生兽的枪械，还有能够光学隐身的战斗机，并且作战任务必须在大众的视野下秘密进行。在消灭异生兽后，也会有专门的人员进行消杀清理，来保证作战的隐蔽性。西条子眼看孤门如此眼熟，在调取资料后才发现孤门是加入的新队员，随后拿起武器给了孤门一个忠告。这不仅把残余的异生兽补刀了，还给孤门打了个预防针。次から自分の命は自分で守りなさい。而在孤门的身后，正有一个帅到爆炸的男人看着这一切。此人正是奈克瑟斯的势能者，也被奥迷们称为真男人。奈克瑟斯第1集的标题名为夜袭，当时的收视率为 5.2%， 只能说中规中矩。这一集不仅交代了整个故事的背景，
在看似和平的生活环境下，有着夜袭队秘密担任着消灭异生兽的重任，也通过孤门的人物线，将奈克瑟斯和夜袭队慢慢的交汇在一起。虽然奈克瑟斯只有仅仅40秒的出场，但是却将奥特曼的神性完美的表现了出来。那么孤门进入夜袭队后会如何发展？变身奈克瑟斯的那个男人是如何成为势能者的？我们下期再见。